农村就是农村，这么多垃圾，真脏。宝贝，宝贝，你回来了，妈妈。哎，怎么这么多蚊子啊？别在满地里，你咋回来那么早啊？这不该收麦了吗？过来看看。哦，好好好，给你好夹着皮秧搁这地下，搁来来来，妈妈，哎。给你我摸完你就骑这个车来接我，这车在哪里嘞？坐完可得意，这会儿风一刮可得意哈。我给你摸摸完咱回家哈。回去人家不孝顺，你明显一点。这会儿人家都该屋里了，人家没有人该外啊。听话哈，给你妈带你回家，这个太热啊。买的箱子，妈妈。好，我慢点，我慢点，我慢点。来，你坐。这我穿裙子怎么做呀？你慢慢的偏着做吧，妈妈慢慢的起来，听话哈。不过我。啊，坐好哈。知道。啊，坐好啊。回家我给你做好吃的哈。坐好，俺下坡了哈，到家了。哎，你看这，看到了吧？妈妈，我就说这不行，你非得用这接我。好好，下回我给你找一个，好吧？你咋上我家了？你快点。妈妈，你看我们这里怎么乱的跟垃圾场一样？不是妈妈，我明儿给你整个东西，咱给你回家。别骂我自己会走。啊，走走，我不干净了，咱给你回家。把明儿收拾收拾都干净啊！给你，来给你坐着歇歇来。妈妈，人家装修呢。哎，你爸说的，你该回来了。哎，你爸说的你该回来了，坐在屋里转上，不是干净点吗？怎么不买一套沙发呢？等你爸给姑娘干活钱下来了，我再去那给你买，好吧？好啊，我替你给你拿点好吃的哈。我知道你是夏天，宝贝，你吃。两个苹果，今儿我出去上豆园，恁那个大姐她买的苹果给我的。妈妈，你怎么老是要别人东西呢？啊，怎么不要别人东西，跟买不起一样。好好，下回我不拿你了，我不要那个东西了，好吧？宝贝。妈去给你买，好吧？你吃啥对妈说，妈再给你捎回来的，好吧？宝贝，好，我现在就去给你买，咱不吃，下回我不要你娘的了哈。妈去给你买哈，你先歇一会儿吧。哎，想想吃啥，妈又忘了给你做好吃的，好吧？我先去给你买哈。下回我都不要人娘的了，我去给你买去。